3年前因为妈祖婆的庇佑，我们才得以兴建完工。谢谢妈祖婆，我真的非常感动。妈祖，我爱你，我因为这里的卡拉，我因为你今，因为为这个土地打拼，感谢妈祖婆。妈祖婆，刷屏妈祖婆，进入咱广场里面，要滚。
也是对妈祖婆，妈祖婆。新建完工，那未来这个旧的公所，今年七月我们搬迁过后，我想要争取中央体育署的运动休闲馆，来加惠我们的乡民有一个好的运动场馆。所以刚才一直祈求妈祖婆，过来给我们祝福，给我们道三工道支持，让我们来争取经费，会当做顺利的。未来这里新建的运动休闲馆，给我们乡民有一个很好的休闲空间。因为园长乡是农业大乡，我们农业耕种面积将近5900公顷。那农民的生活其实非常的辛苦，也没有什么休闲活动，所以我希望在妈祖婆的庇护之下，我们园长乡的乡民可以在更安逸的生活环境之下，然后耕种努力辛勤淳朴的风气继续的来保存，感谢我们妈祖婆，那真的非常感动。那我也希望妈祖婆等一下可以到我们新公所过来给我们祝贺，我们公所已经起好啊，谢谢妈祖婆，我真的非常感动，妈祖，我爱你，我永远做你的卡拉，我永远认真，永远为这个土地打拼。感谢妈祖婆，谢谢我每一个乡亲，也欢迎我们所有乡长来到园长，谢谢大家，爱大家。